崇华秋月啊、嗯、你们还记得这首歌吗？你们当年一起合唱过呢。对啊，你们两个还说陪你一起走是你的主题曲。对，不会忘了吧、啊、那还用说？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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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在想昨日他发脾气，感觉有点委屈，背着你不留余地，通通都给你听，帮我分析打抱不平都可以，面对你就很安心，像海里的鲸鱼，属于我们那种频率，我陪你一起走。两位唱得太感人了，来宾掌声鼓励鼓励。谢谢。秋月，崇华，真的回到三十年前，他们的感情还是一样的好，而且搭配完美。默契比双胞胎姐妹还要好，可见得他们的心中根本就没有放下彼此。哎，今天气氛这么好，不如就在大家的祝福之下一笑泯恩仇好不好？哎哎，